噼里。Hello， 1分钟说装修，带你这边装修现场。我们今天在一套工地的油漆现场呢，看到一个非常诡异的一个现象啊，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身边的这个空调啊，空调的一个出风口，由于我们的吊顶的一个过于复杂，已经被挡住了大概一半啊。大家可以看，它其实正常的位置，它应该是在这边啊，但是呢，我们做了一个柜子。在柜子的外侧呢，又加了一个投影幕布以后呢，其实空调的出风口已经被基本上挡住了将近有一半的位置了。那这样一来的话，其实对空调后期的一个出风或包括我们的一个制冷制热效果都会有一个相对比较大的影响。那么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我个人觉得，其实这里面有一个优先级啊，就是咱们空调的出风口正对我们吊顶开孔位置的优先级要高于我们空调回风口正对我们吊顶开孔的一个优先级。好，那么这样一来的话呢，其实我们把空调往左边移10公分啊，这样一来就能尽量或者说大概率的提升空调的一个效果啊。因为空调出风口它是有一个方向性的问题，就是我要把风吹出来啊，所以呢它要尽量正对。但是回风口的话呢，由于它本身是通过机器的一个低压形成呢气流从高压往低压走，那它没有正对这个我们开孔位置的一个影响会相对小，所以呢，在今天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呢，我觉得把空调往左边移是一个更好的方案，这是第一个。那么当然也有另外一种解决方案呢，我个人觉得就是直接把这个投影仪幕布的这个吊顶的一个遮挡的造型给取消掉啊，把我们这个插座的位置移到顶部去，也是一种方案。另外现在其实有一个误区啊，就是很多业主也好，设计师也好，其实会喜欢把一些成品的东西藏起来。比如我们之前说过的浴室柜啊，那像这样的一个投影幕布，我个人觉得其实它的一个成品的一个轨道，包括它的一个外面的一个外壳也没有非常难看。那特别是在今天这样的一个卧室的空调出风口已经被遮挡的情况下，那如果我们把这块板给取下来啊，让投影仪的幕布进行一个明装，那我们空调的一个位置出风口的位置就能够完全的露出来啊，也不用后期去拉风布之类的，所以这个我觉得是一个更好的方案啊。那么如果你现在不敢的话，硬要在这边拉一个风布的话，那其实我的风布就要再斜拉这样大概是我现在这个空鼓槌的一个角度。那这个斜拉的话，会对空调的出风会产生一个比较大的影响。所以今天这个案例呢，我觉得解决方案是最好我们在设计之初尽量考虑仔细一点的话，就不要让那个空调在安装的时候装在这个位置。如果后期我们非要去做这个投影幕布的安装的话，我觉得就尽量的不要去影响到空调出风口，选择明装可能也是个更好的方案。本期分享到这结束了，喜欢我们的话可以关注我们。